覺得花貓那麼罕有，為何難馴服到它也是成就？圍住你兜圈似獨奏，你眼光從來停在那窗口。從無人會覺小狗也都很罕有，明明誰遺下了它，照樣留守。餘情誰還有？從無人提示已被放縱了有多久？誰人得到一切仍然未足夠？誰人空了雙手仍然在守候？不可以白頭，都想一秒擁有，別放手，可否陪伴我出走？誰人只要開口回頭便享有？誰人只要不滿隨時亦可沒然後？多想你逗留，心機已用透，門後不理晝夜依然看守，得你獨有。多謝我嘅 fans， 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。